遂长松下，悠游静坐野生家。去疾安居时潇洒，绝疾了，不施功。一切有为法不同，住相布施生天福，犹如养剑射虚空，视力尽，见还罪，遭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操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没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虚是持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阔然盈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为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即法鼓，不辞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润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切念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语无灵觉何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悟崖岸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秘籍之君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抹得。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庸涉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宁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，立宗旨，明明佛赐潮汐寺。第一迦摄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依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俱浅，不空空。20空门缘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
两种犹如镜上横，横构尽除光始现。心法双旺性极真，皆末法恶时事，众生福薄难调治。去甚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却，恨不灭除定瓦解。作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树更尤人。欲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玉密深沉施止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甘竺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，莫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真。不是三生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呵责，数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绝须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众信邪，错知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癌，空拳纸上生死解。子子惟月忘师公，跟进法中须孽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须还数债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真得挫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众藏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恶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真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失意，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粉骨碎身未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胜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漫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彻？大象不游于途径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谤苍苍，未了无今为君绝。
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临山地，拈花印证考山胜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圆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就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圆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刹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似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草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皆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手。爱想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陈金鸾，姓氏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公转成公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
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。弥勒祖师、弥勒祖师、南海古佛、怀古佛、济公活佛、济公活佛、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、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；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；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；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；世所自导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阁采纳。圣慈昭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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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慈悲，后学晚上导读到此，感谢各位前贤，感谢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前贤，也感谢师挺慈悲，感谢大家晚安。